月中旬，然后就开始忙，就是犁地，然后就是平地，然后就是坝地，然后进行就是播种，飞机、无人机打药。现在这个科技发达了，无人驾驶或者是就是全自动的，所有东西特别简单。就是种这些地的话，800亩地的话，就是滴水的，然后开机械的，可能就是4、5个人就够了。像我们这个地方多了不少，有最多有个20天吧，我们地上1万多亩地就要种完了。不可想象的，以前种地都种到5月20几号，现在种地，赶那个啥，4月20几号，5月1号就种完了。